欢迎收看 CD Plus 每周五更新的本周看点。你好，是德才，让我们一起来关注本周的重点新闻。这个星期最受关注的头条绝对是马六甲州议会解散的新闻啊。四名甲州议员星期一公开表态，撤回对甲州国盟政府的支持，而甲州议长阿都拉兀在隔一天就宣布州元首已经同意解散议会，并且列入宪报。截至我们今天下午截稿呢，联邦政府以及国家元首还没有针对相关课题做出回应。许多人是希望元首啊，可以像沙拉越一样，对马六甲也宣布紧急状态，以便展延州选的举行。那你认为说甲州应该要举行这一场州选吗？还是应该要展延呢？巫统辩证国会议员阿莫马斯兰宣布，他决定退出国会下议院副议长人选的提名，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他想要专注党内事务。早前有多名人士就反对官司缠身的阿莫马斯兰竞选副议长的这个职位哦，但是法庭在上个星期三已经宣判阿莫马斯兰无罪释放。可是隔了一个星期，阿莫马斯兰却宣布退出竞选，而且前首相兼国盟主席穆尤丁也在同一天早上发表文告，说明国盟不会支持增设三名副议长的修宪案。难道这一切真的纯属巧合吗？2019年修宪失败的 MA63 1963年马来西亚协议将会在这个月尾再次提呈国会。上一次修宪失败的其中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沙拉越政党联盟 GPS 不满西蒙政府没有纳入 MA63 的这个字眼，所以最终呢，在59名国会议员的弃权投票的情况下，二读闯关失败。如今掌管法律事务的首相署部长旺朱乃迪，他是来自 GPS 的国会议员哦，不知道这是否会增加修宪成功的几率呢？这个星期我们想要和大家一起来聊一则对社会影响深远但却较少受到大家关注的课题，那就是自杀除罪化的新闻。我国内政部和总检察署已经同意修改法律，以便将企图自杀除罪化。根据卫生部第二副部长亚伦星期四在国会的说法，相关的修法建议之后将会提呈内阁审议，然后再提呈国会修订刑事法典。根据首相伊斯麦沙比里上个月的说法呢，总检察署已经研究四个国家的自杀相关法律，分别就是英国、纽西兰、印度和新加坡，而总检察署会根据相关法律发展考虑将企图自杀从刑事罪移除。自杀除罪化的课题向来备受争议，其中宗教论调的影响最大。当人们决定结束自己的生命时，从宗教的角度来说，这是一项罪恶。如今更有一些论调认为，如果国家废除相关法律，这是否会造成人们轻视自己的生命，造成自杀案件增加呢？我们参考一些国际数据和现象吧。世界卫生组织在一份名为《预防自杀》的报告当中表示，没错，除罪化之后确实可能会看到自杀报告数量的增加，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这些数字会增加呢？世界卫生组织解释，那是因为自杀未遂的事件都会被隐瞒，因为被揭发者将受到法律上的惩罚，自然就没有人敢寻求帮助。所以大家乐观地以为案件其实很少，但殊不知这其实只是一个错误的印象，也反映不出真正的实际数字。那我们来想一想，除罪化之后自杀未遂就不需要担心法律上的惩罚，大家就更勇于寻求帮助，这个时候数据自然会明显增加，浮现出来的就是真正的数字。实际数字的浮现呢，其实有一个好处，相关单位能够按照这些数据更有效率地做出精准评估和采取最适当的行动。当然我们可以选择维持现状，继续让法律惩罚自杀未遂者，
但是国际学者在2016年发布的一份研究结果就显示，25个将企图自杀行为列为罪行的国家中，有23个国家自杀率并没有明显出现变化。显然政府惩罚自杀未遂者的政策呢，并不能够从根本解决这个问题。我们从几年前就已经在讨论自杀除罪化的课题了，这个课题在西蒙执政期间也曾经被热烈讨论过，可是最后也不了了之。如今伊斯麦沙比里的政府承诺将会提成国会修法，那我们只能够希望一切会顺利进行。来临星期日10月10号是世界精神健康日，City Plus 希望和大家一起来提升精神健康的意识，让我们伸出援手帮助有需要的人，因为关心和倾听是预防自杀最有效的方式之一。本期的本周看点就先到这里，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也记得按赞、留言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我们下个星期五见。